党的报告大会报告，现在考到明天要进行飞行的是中华科技大学中华科技大学实验。哇，算不要再说了，我刚拍的照片放那边，他帮你不会的，被删掉。好，各位在 A 跑道观看的民众要特别注意一下，我们现在是载重竞赛，所以呢，请你们要特别注意一下哦，我们的这是安全训练。